周末特种兵奥泰纳雪山攀登之旅，在成都极限逛吃，特色美食和面包。会诊第二天早上先集合吃个早饭，但是呢，今天早上没啥胃口。昨天晚上9点半睡的，其实没睡多久，简单吃了一个鸡蛋，还有一个小馒头，然后就出发大本营啦。不过可恶的就是快到大本营的时候呢，前面竟然堵车，于是我们只能下来徒步，我们还要走一段距离到大本营才能开始爬山。还有登山小狗，不过作为新手，我的设备也太不专业了。下次徒步或者爬山一定要升级一下我的装备。可能感觉自己是有点高反吧，反正就是不舒服的时候就开始吃东西。然后下大雪啦，只能在这边换上冰爪。妈妈，我终于看见雪了！上次见到这么大的雪，好像还是在上次，真的很离谱。就是我整个路程下来，大概吃了5个蛋白棒士力架这样子。但是呢，无论它是不是什么初级雪山、新手雪山，它都是有一定挑战性的。就晚上温度骤降那一刻，我心里还是挺害怕的，因为失温真的是一件非常严重的事情。咱们就是要敬畏大自然。不过最后登上雪山，看到雪景的那一瞬间，真的被治愈到。虽然我老听人家说有一种什么不在国内的美，但是咱们国内就是很美啊，只是你没有去发现而已。你也是爬过雪山的人了，不对，你也是爬过雪山的包了。希望它能永远都保存下来。这已经是数不清吃了多少个的士力架了。下坡也太危险了，超级无敌。云它好像就飘在我面前。11点多，靠12点的时候终于下山了，莫名的给我一种恍如隔世的感觉。下了山之后呢，我们又坐车回到了我们在成都集合的地方。离开黑水县前又点了一杯这个阿玛煮茶，其实呢倒也不是很想喝，只是想带点什么回忆走，但是它确实还挺好喝的。到成都呢大概8点多，前天晚上来成都错过的面包今天给补上，是一个我超级期待的迪拜巧克力的。没想到我第一口迪拜巧克力竟然是在成都吃上的，里面那一层绿绿的有点像草丝一样的，难道就是迪拜巧克力？反正这家也是一个粉丝宝宝强烈给我推荐的，他们家野面包的口感是那种很哏啾的，里面加了开心果乳酪、开心果碎，外面还淋了一层巧克力脆皮，但整体还好，不会很甜。本来呢它里面乳酪口感是很丝滑，但是加上那个草丝就是丝滑的同时还有点脆脆的。不过那个草丝我一开始以为会很甜，但其实我感觉没啥味儿。这一款呢它那个英文我也不知道咋读，开始我以为它外面是卡巴塔面包，吃起来蓬松还带着点韧，但越吃我越觉得它有点像那种甜甜圈，不过它不会油，里面加芋泥奶豆，它那个芋泥调味我感觉就是没有加糖的，吃起来没啥甜味。这款还不错，挺好吃的。不过他们家的面包就给我一种韩味很足的感觉，尤其是这个黄芝士的麻吉包，这个面包店店主铁定是去韩国学习了一番。整个呢就属于一个皮薄馅大，面包体的口感呢就是很 Q 很软，黄芝士乳酪中间好像还加了饼干，不过那个饼干已经有点湿润了，因为晚上还在出去逛一逛。本来前面几款面包已经很克制的只吃几口，但是这一款我真的恨不得把它全都吃完，我要申请成为黄芝士的终身代言人。当时还点了一家汉堡，这家汉堡真的超级好吃。其实一开始我去广州的时候就有宝宝给我推荐他们家，当时在广州就是忙着喝糖水了。这点呢也算是他们家的招牌宁香蟹子牛肉汉堡，就它那个柠檬的酸，感觉就是神来之笔，使它整体吃起来不仅不腥还不油腻，吃起来口感非常的清香，而且它的肉饼也很厚实，里面的蟹子颗粒给的也很多，吃在嘴里口感有点像那种爆珠。汉堡胚也是整体非常的蓬松，也很香。这天晚上呢，我们就特意住在了玉林路附近，想着这边热闹一点，然后晚上出去打卡了一家甜水面店，这家店叫玉滋补。他们家菜品种类很少，我们就点了一个9块钱的甜水面，还是13的肉酱面。我感觉他们家的甜水面整体就是芝麻香更浓郁一点，那种香辣味少一点，但价格便宜，但分量也很少，好像也就3、4根吧。但是面条吃起来会更有嚼劲。相比较，我喜欢这款甜水面，味道重一点。我朋友更喜欢那款肉酱面，但是我吃这款肉酱面，我觉得味道很寡淡，整体是那种微微的咸。就面条的话，它这个肉酱面的面条没有甜水面的那么粗，我觉得肯定有比他们家更好吃的甜水面，但是呢，我又没有吃过更好吃的，所以呢，我觉得他们家也挺好吃的。这就讲没有对比就没有伤害。金份的雪糕依旧是我的巧乐之，就这个4个圈的巧乐兹，它其实是最经典的，但是在别的地方好像很少见。然后呢，我们打算去喝一家双皮奶，据说是成都最好喝的双皮奶，还点了他们家的龟苓膏。怎么说呢，就是苦甜的，它里面是糖浆混着一股子陈皮味。在甜品里，我感觉我唯一不爱的就是龟苓膏了。他们家双皮奶还不错，是那种质感很浓稠的。我点的是一个加浓的双皮奶，确实奶味还挺浓郁的，吃在嘴里口感也很顺滑，也不会很甜。不过我觉得没有南京恒信甜品的那个双皮奶好喝。还点了他们家的一个黑白双煞，其实就是清补凉，里面就是各种小料，然后加上烧仙草。
我永远称它为甜品粥，但是其实这款我不是很爱，我觉得它喝起来没啥味道，还是说我对甜度的适应能力已经 next level 了。吃完之后呢，我们就回酒店了，明天第二天还要赶飞机回去上班。没想到我的成都之旅如此短暂，结束的如此突然。回酒店呢，浅尝了一下今天买的这个榴莲忘返的卡巴塔，这个真的口味有点奇怪，不是很推荐啦。虽然第二天6点的飞机，但此时此刻凌晨我是一点睡不着，然后我还又点了一份甜水面，但也不是，就是想留下点什么或者带走点什么。这吃的不是面，是回忆。